主，您的请意拿来了。还是换那一件青玉色暗纹梅花的吧。主什么衣裳都喜欢梅花纹的，和从前易主一样。其实主上了妆真好看。这杨柳细眉是皇上所喜欢的，皇上送的口脂叫做嫩无香，像吴地的女子一样清婉娇媚，未见其人先闻其香。主，皇上真是有心。只可惜我喜欢的是远山梅，更不喜欢涂脂抹粉。就是因为主从前实在不太打扮，一旦用心起来啊，才会这样惊艳，引得圣心常驻。上了妆，换了张脸，自己看着，倒像另外一个人，另一副心肠了。这是新绣的帕子，交给你。你怎么这么大酒气啊？喝了很多酒啊？不是要你管呢，我喝点酒碍着你什么事儿了？脾气还那么大，你是碰上不顺心的事儿了？我是一条贱命，有什么顺心不顺心？看你这个样子，不是为了前程，就是为了女人。前程？我出身是下武旗，家境贫寒，攀什么前程？没有人看得起我的，所有人都要离开我，就这样。出身下武旗怎么了？我还是出身满洲上三旗的乌拉那拉氏呢，还不是一样被人陷害，困在这儿，见不得天日。你呢？被关在冷宫，是你没本事。我呢，看着心爱的女子离我远去，为什么？因为她嫌我给不了她翻身的机会。就这样，就是这样。冷宫这个地方，你出不去，我也出不去。你怎么知道我出不去？你出得去，啊，你出得去。林云彻，如果有一个女人跟你同甘共苦，不得已而离开，那才值得你痛苦。如果有一个女人对你有所贪图，又嫌弃你的出身和前程，她如果离开了，那换作我，我高兴还来不及呢。像这种冷心绝情的话，就你们这种女人说得出口。一种话呢，是薄情寡性。一种话呢是忠言逆耳，你连这个都分不清楚，你还是回去醒醒酒，
好好想想吧。帕子的事儿，多谢你了。